到了，到家了。嗨，大家好，我是998，今天我要来上海干一件大事，什么事呢？一会儿你就知道了。一会儿见。当然就是这个公益活动啦！看，这个贴纸怎么样？九九和噗噗的文明养犬宣传贴纸将会张贴在上海市上千辆的网约车上。出息了！让我们一起为共建文明养犬社区，共创和谐人宠友好而尽一份力。如果你有心在上海打到贴有九噗宣传贴纸的网约车，记得赶紧拍照合影，和我们一起共同呼吁文明养犬人宠友好。听说扫码还能领小礼物哟！张贴完了，接下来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沉浸式打车吧。大家注意看，视频中出现了一位红发女郎，她正抱着一条叫做噗噗的小狗，和一位头顶绿化带的男子站在一起。男子怀中正抱着一条叫做啾啾的小狗。没错，他们在等网约车。车子缓缓地停下，绿化带拉开了车门，并狼狈地进入车内，并挪了2下屁股给红发女郎让位置。红发女郎随后进入车内，并关上了车门。2位红绿发好友和2位好朋友此时惊讶地发现车内张贴的公益宣传贴纸竟然和2条小狗长得一模一样。2条小狗诧异地指着贴纸思考为什么这么想。还没等他们想明白，网约车便快速驶离了事发当地。悬疑公益啊！好了，言归正传。公益之路任重而道远，这是我和啾的第一次公益行为，但也绝对不是最后一次。希望我们微弱的声音能够为人宠友好的终极画像而尽微薄之力。我们下次见吧。